致命真菌目前在美国多州蔓延。新兴国际记者宁明。当地时间4月8日，据《纽约时报》等多家媒体报道，一种名为耳面珠菌的多重耐药性真菌在美国多地爆发。目前，美国已有587例确诊病例。该真菌导致的神秘感染被列为紧急威胁。近 50% 感染者在90天内身亡。而中国国内媒体同一天释出讯息。目前，中国确诊18例超级真菌感染。纽约时报报道称，去年5月，纽约市西奈山医院为一名老年男子做腹部手术时，通过血液检测发现他感染了一种新型神秘而致命的真菌，医院迅速将其隔离在重症监护室。该男子最终在住院90天后死亡，但这种致命的真菌却顽强地存活下来。病房很多地方都遭到了入侵，院方为此对墙壁、病床、门、水槽、电话都进行了特殊消毒，甚至拆除了部分天花板和地板，接触过的地方都被感染了。墙壁、床、门、窗帘、电话、洗手池等。医院院长 Scott Lowing 对媒体表示，房间的所有地方都布满了这种真菌。经检测，这种致命真菌名为耳面珠菌，是一种侵蚀脆弱免疫系统的多重耐药真菌。目前在纽约、新泽西和伊利诺伊等12个州蔓延开来。在过去5年，耳面珠菌曾在委内瑞拉、墨西哥、西班牙、南非、印度等地被发现。CDC 是初报告警惕感染情况。目前，耳面珠菌的来源尚不明确，感染者会有发高烧症状，并伴随各种器官衰竭、呼吸衰竭等表现。美国疾病控制与预防中心 CDC 已将耳面珠菌列入紧急威胁名单。在《纽约时报》看来，耳面珠菌的爆发表明，当今世界正面临着一种新的无法溯源的健康威胁，那就是不断增加的抗药性感染。实际上，早在2016年，美国肯塔基州的一个乡村医院就曾检测到耳面珠菌。不过直到2018年 ,CDC 才释出了真菌爆发的相关报告，而且还没明确指出是哪家医院爆发的。此次感染爆发并没有任何死亡记录，但是至少有20多名被发现将真菌传染给了别人。2017年4月，美国俄克拉荷马州一家医院也检测出一名病人感染了多重抗药性的耳面珠菌。医院当时就发出警告，要警惕这种真菌感染。在医院与州卫生部门的合力下，成功控制住了感染。真菌并没从感染者身上传播开来。耳面珠菌之所以很致命，是因为它是通过人与人之间传播的，一般发生在医院等医疗场所。该真菌一般潜伏在感染场所的表面长达数周，随后突然造成大规模的爆发。据 CDC 于2017年释出的 Stop Increasing in Oklahoma Hospital 报告，该真菌具有极强的抗药性，3个感染者中就有1个死亡。